谢主，亲爱的弟兄姊妹，我们再继续阅读在希伯来书第三章第十三节。圣经说，总要趁着还有今日，天天的彼此相劝，免得你们中间有人被罪迷惑，心里就刚硬了。还有另外一个经节，在希伯来书，然后呢，第十章二十四到二十五节，又要彼此的相顾，激发爱心，劝勉行善。你们不可停止机会，好像那些停止惯了的人，倒要彼此的劝勉，既知道那日子临近，就更当如此了。亲爱的弟兄姊妹，我们活在这个世界上，一定会有压力的。基督耶稣告诉了我们，我们信主的人不是每天看到这个天空都是蓝色的啊，很漂亮，什么都事情都没有，不会。所以呢，成为一个基督徒，我们要学习什么？与他人分享我们在主里面的兴奋。鼓励劝勉人家呢，就是要告诉人家，你信主之后啊，是很兴奋的，只需要与他人分享你看到上帝在你心中工作的方式，他回应你的祈祷或满足你的需要的方式。所以你说，牧师，我怎么鼓励他人呢？好，与他人分享你在主里面的兴奋啊，就是怎么他怎么回应你的祈祷，这个第一。第二呢，感谢那些以对主的兴奋来鼓励你的人。我常常说，十个麻风病的人，十个十个都被耶稣医好了，只有一个回到来说，主啊主啊，谢谢你。主就说，你的罪得到赦免了。只有一个人得到永恒的生命，九个人这疾病虽然被医治了，但是死了还是下地狱。所以感谢，在感谢别人鼓励你的时候呢，你实际上呢是在鼓励他们继续鼓励别人，这就形成了一个鼓励的循环。所以呢，要献上感恩，谢谢你哦，以前啊，你把我带到主的怀抱，谢谢你，谢谢你已经帮助了我，我那个时候还很年轻，还没有信主，你带领我信主。那我们基督徒第三要做些什么呢？讲述上帝最近为你所做的事情的故事。你怎么鼓励他人，告诉别人上帝在你身里面做的事情？我们相信因为拥有万有主权的上帝，因此认识到他在我们生活中发挥无限作用，并以他为荣的是件好事情。所以你看，你说牧师啊，我没有见证。我说你没有见证，你在上太过分了。主耶稣的爱够用，他的祝福满满，你说你没有见证吗？你说没有上帝在祝福你吗？真的，我看到我的生命哦，如果没有上帝的帮忙，没有上帝的祝福，我真的活不到今天。为什么呢？这么大的压力，为什么呢？这么大的问题，但是主呢，一一的开路，让我碰见了好人，做生意方面碰见了可以相信的人，这全都是主的安排。所以我们应该讲述上帝所做的事情的故事。第四，与他人分享神在他的言语中向你展示的内容。换句话说，你突然间在非常低谷的时候，你读到了一个经节，主耶稣永远不丢弃那些爱他的人。这个经节足够让你东山再起，得到很大的鼓励啊！所以呢，神的话语很重要。有一个基督徒，他每天的灵修读
非常的了不起，每天跟人家分享他的榜样呢，让我们可以看到阅读神的话语，并更加期待神的新的方式向我们打开展开他的话语。这个弟兄呢，每次都是说神的话语改变了我，神的话语祝福了我，神的话语带领了我，所以呢，周围的人觉得感谢主，我也要像他这样子读圣经。亲爱的弟兄姊妹，让我们互相鼓励，成为一个基督徒，不要害怕，鼓励他人，神一定会帮助你。好，我们就低头祷告。亲爱的阿爸父，谢谢你今天的话语，谢谢你今天的祝福，我们爱你，我们奉耶稣的名，把我们一生都仰望都交托在你手里，希望你可以使用我们成为鼓励他人的基督徒，我们奉耶稣的名祷告，阿们。一生做你圣洁的妻。